舰队在今天再传出新增1人染疫，指挥中心在今天公布的案427，他就是磐石舰上一名20多岁的男性军人，原本在这个月的18号。 他到集中检疫所隔离采检，一采的时候呢是阴性，没有想到隔天他突然开始喉咙痒又咳嗽。21号再度采检，二采终于确诊了。不过这次敦睦舰队的群聚感染也发生了一个现象，就是一开始确诊的患者呢都是在一采就呈现阳性。 但是最近呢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有不少后来被发现的个案，都是要等到二采才会呈现阳性。对此，指挥中心专家咨询小组召集人张上淳回忆，发病前采检的结果如果呈现的是阴性，并不让人意外。不过，为了避免有患者因此被遗漏，以后只要是以法定传染病通报出现症状的人，都会在2度进行采检。 磐石舰再新增1人确诊，案427 20多岁的男性军人18号进到集中检疫所隔离，当时一采结果呈现阴性，原本以为可以松口气，隔天却突然喉咙痒，开始咳嗽。21号再采检，结果2采确诊。这艘军舰目前累计有29人染疫，相关接触者来到1237人。发病前是不是一定可以采检得到阳性？这是不一定的啦。我们发病后也不是这靠一采就 决定是或不是。分析敦睦舰队群聚患者，目前似乎分成3种类型，有24人都是一采阳性，立刻进到负压隔离病房。但最近几名个案，有人早在航程期间就有症状，却在2采才出现阳性反应。指挥中心推测，可能是患者在军舰上待很久，发病大约2到3周之后，就会出现时阴时阳的状况。另外，还有人是在发病前经过 PCR 核酸检测看不出异状，像是新增的案427，就是在发病之后 才2采阳性，就怕有漏网之鱼出现。只要以法定传染病通报，有症状的人都需要2次采检。不是说前面侦测到20几、24个，我们就已经认为全部都已经 OK。集中检疫隔离就是观察他们后续是不是有可能会有出现症状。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29名个案的亲密接触者也会在隔离后5天由卫生局安排进行采检，可以选择搭乘救护车或自行开车前往。 从感染者到接触者都得透过采检端严格把关，全面防堵这起群聚事件的破口。记者陈清顺报道。